现在我被困在成都，走不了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家和远方的小李，开着房车自驾游云南。我现在是在成都的锦江区啊。昨天晚上啊，我们就来到了这儿，在这里住了车，品尝了成都的串串香，特别的好吃啊。但是今天早上本来我们打算要去乐山，一看限行，限5和0啊，正好我的车牌尾号呢是5啊，所以说今天啊咱就走不了了。正好趁这个时间，咱们放松一下，体验一下慢的房车旅行生活。我点了土鸡米线，特别的好吃啊。今天的行程是这样的，车不动，一会儿呢我们吃完饭到我们驻车周围去逛一下，然后我们在车上体验一下房车休闲的生活啊，看一下电影啊，整理一下房车啊，就这些。现在我们先吃饭啊。停车场车还是不少的，还有好几辆房车在那停着呢，但是一直没看到他们人在哪儿啊，好像车上也没人。这就是我们的乌鸡米线，这个汤啊单独带的。哎，我说呢，一股韭菜的味道。这还带着小菜啊，萝卜干。来吧，各位尝一口啊。味道还是那个味道啊，但是少了一份辣，好像我没点辣的，没事啊，咱们这儿有小米辣，自己切点进去。昨天晚上我们吃辣吃的太过瘾了，今天少了辣都吃不进饭去了啊。就是这个味儿，没有辣椒真的是不行啊。现在我们吃完饭了，准备出去溜一下大理啊。哎呀，这个尾巴打着这个太响了，慢点啊，别把我拽下去。好，下。走了。今天没有阳光了，但是天气也不冷啊。到了四川这边，天气都很暖和。今天这里赶集市吗？怎么这么多人啊？里面那就打的才39，就不干的都有，主要是。现在跟没得好。章丘铁锅，还是我们山东的啊。哎，这上面还有蜜蜂。因为蜜蜂要采蜜呀，采蜜呀。它能采得动吗？采得动，它才在这里采，我赶都赶不走，赶了它又来了。那我就随便拿一根了啊。好的。好。不错呀，齁甜。这个是橘饼啊？橘饼，红橘做的橘子做的。啊，用橘子做的饼。哎。溜了一圈，现在我们回车上，还有一点事情需要办啊，发个快递。这边停着皮卡房车，C 型房车。啊，这有一辆皮卡房车，好多呀。上。来吧。好了，各位，该忙的事已经忙完了，咱们今天下午啊就哪也不去了，准备就在房车里躺平了啊。一会儿呢，我准备给大家演示一下这个对卡座拼成床，因为把这个对卡座拼成床之后啊，在这躺着休闲看电视还是挺舒服的啊。来吧，在我们这个桌子中间啊有一个洞，这个洞中间呢有一把钥匙，这把钥匙呢就是用来升降的。
需要把这个降到最底下。碟丝合缝的啊，正合适的。放上枕头，然后再加一床小毛毯，怎么样？准备一点吃的啊，这个是咖啡，然后这个是上次买的豆腐，在街门关买的，放到这儿。杯子，老爸的，就这一个，这是一套全家的杯子啊。OK， 哇，我感觉这样太舒服了啊！哎，就盖一个小毛毯，打开电视，这边茶水还在烧着呢，烧好了之后把这个咖啡给冲一下。看一下啊，天马上就要黑了，外面开始下雨了。下雨天在车里待着啊，特别的惬意啊。哇，天都黑了，8点钟了。啊，开灯。我是被饿醒了，各位啊，睡了一下午啊，睡得我有点蒙圈。我记得外面有一个卖鲜肉饼的，去买鲜肉饼去到大连，快点快点。8点钟了，再不买，夜宵都吃不上了。咱们又来到了这个广场，人比昨天还要多啊。主要是这个地儿离着我们驻车的地方近啊，步行的话2分钟就到了。就这儿了，怎么样？除了鲜肉饼，还有其他小吃啊。啊，鲜肉饼啊。6元1个，10元2个，1个饼2个肉，也不知道什么意思，你买回去尝尝啊。这个还没有包之前的，那个是炸出来之后的，接的啊。买完了，准备回去了啊，各位，走了。这是之前剩的排骨，把它给吃掉。好了，各位，我们可以吃晚饭了。买了酸奶，这个是老成都的味道啊，菊乐酸奶。味道非常不错啊。今天算是正儿八经的休息了一天，太放松了啊！这种慢旅行的节奏还是挺好的。已经吃完饭了，也收拾好了，一会儿准备睡觉休息。明天呢，我们接着往乐山方向走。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啊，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